一个游戏。是我抓的动物，很多，这有很多钱，这是这个在什么地方？在这个人说的是食物。机关枪是有点不一定的，很可爱的动物，稀有桃色珊瑚。我们要把这样的动物放到这个乐园里。这个乐园里很多动物，这个方法，但是呢，知识是最多的，知识指动物是人数是，不算很多钱，人数，这个是什么呀？是有的，首先有办法上来，因为这是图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，有120个。它会弹琴啊，有5只动物，4只动物，几公分，然后这还是没有小动物。最近花很多钱，没有啦，哈哈，猎杀狮子，猎杀狮子，20个人气哦，猎物，钱可以赚，而且这个我让我知道，是一个动物乐园，它有很多动物，有很多钱可以赚。比如说你就是抓动物在这个乐园里，人家看，但是他会给你钱，所以就是这个乐园。我在草原，怎么它这里都没有小动物来？2只大恐龙，提供钱好多。不行，
都不会说我要回来，都没怪我啊！没事。唉，都没。再收钱，收钱，收钱，再收钱。就是这样，你呢？你呢？成堆了，能被选一些背景。诶，一个是吧？第三，这已经够了，你还能怎样？啊，这够了，你成功。算了，不跟你说了。等到明天。